真正的床垫要出现了，这么大一包。乳胶床不是充气床，太棒了！乳胶床，所以你不用在那边露营的时候还在那边呼，在那边吹呼，它直接给你一个乳胶床，不用充气的，不用吹的，大小刚刚好哎！而且这是不是为了纳智捷 N7专设的？你看它旁边两边，还有前面这样扩充出去的空间，完全空间一半，这是纳智捷 N7专属的吧？结合前面这个延长版，而且你看我躺进来之后，它的空间，我后面的腿完全不会露到外面去，所以我不需要装车尾帐。